肾囊肿最佳治疗方法。如闻医生特邀专家薛玉泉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二附属医院泌尿外科副主任医师。当然是小的肾囊肿我们是可以不处理的，肾囊肿如果大于4公分，一般我们认为肾囊肿可能对正常肾组织造成压迫，这时候我们要进行干预。4到6公分的一个囊肿的话，我们一般建议进行 B 超引导下的一个肾囊肿穿刺。如果囊肿大于6公分，我们建议行腹腔镜下肾囊肿去顶减压术。当然因为单纯性肾囊肿它是一种良性疾病，如果发现了，大部分患者我们还是建议定期观察。但是除了单纯性肾囊肿以外，我们还要重视部分肾囊肿患者可能是囊性肾癌，因为肾癌的一种类型它也可以表现为肾囊肿，所以说是发现肾囊肿的时候我们也不能大意，必须到正规医院进行正规的检查，要排除了囊性肾癌以后再进行观察。